而除了台北市，其实台中市政府也在昨天的深夜由警察局长亲自的率队来执行青春专案的扩大零件勤务，并透过了第四分局的分局长向营业场所的负责人来宣导专案的内容。今年的青春专案的六大主题是反烟、反诈骗、反帮派、不深夜游荡，还有网络要安全、不排实密照。同时要请你们店子能够配合不容留这个青少年在凌晨时段继续逗留在开处场所。这次的专案勤务一共集合了少年队、特勤中队跟警犬队，总共动员了60名的警力。由警察局长李文章率队在现场向同仁提醒零检工作重点，针对了辖区的 KTV、夜店等大型的特种营业场所也执行零检，并采取了区块封锁的策略，在场所的周边道路同步的执行封闭型的路检拦查，以全面减速步伐。Hello， 我是林仙怡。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赶快订阅、按赞、开启小铃铛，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也不要忘记收看《华视新闻杂志》哦。